你说，那个太厉害了，我希望你可以闭着眼睛，我牵着你走。我会等一下别人捧吃你。不会不会，你会吃屎，但你还是狗。真的很厉害。我跟你讲，我真的，我真的要跟你说。所以你要说了吗？请看。哎，你讲回我大学。啊，从小算是我的。洪小帅今天有礼物要给你。真的吗？真的。就是对于人性没有那么信任。真的。哎，真的是给我的吗？对啊。You are my destiny。真的送我吗？真的送你啊。真的送我吗？真的送你。你再讲一次。我没有在跟我们的北人，我是真的送你迪奥的袋子。我先会变白。这个也很漂亮吧？对吧？你拿回去好好给小文。我坐进去会不会像是那种要被这样就可以了，是人家要气尸的那一种？这样就可以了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想说我要直接整个他。不要不要不要，你冷静一点。头发。我跟你说，我帮你准备的惊喜不止这一个。你到底想怎样？等一下，你还有什么东西？没有，你听我解释。我等一下去一个真的是很棒很棒很棒的地方。你真的，我特别去预约的，你一定特别预约，特别预约的。哦，你一定会很喜欢，比这个好上了一千倍的东西。OK 啊，我在悉尼。你是我贴身小棉袄吧？我会竖起来哦。那我们等一下准备出发了呀。好嘞。我还觉得停车场可以直接连到快速道路，很厉害。你刚听得到吗？好远哦！你看整个人消失在镜头哎。我小时候都在想。看《神雕侠侣》，然后他们不是要吃那个解药吗？我就是把那个八仙果切成解药样子，跟姐姐讲说：“这是我给你的解药。”那你要看我的《神雕》吗？你没有。啾啾啾啾。这我要去哪？你等下就去哪。我今天应该不会讲出我不相信人性是外三吧？不会。那所以你为什么要用那个啊 ？Sugo。不是，就认识新朋友，而且上面就是不管男生女生都可以认识到，对不对？还可以认识到老板娘。我今天穿的衣服还是我赖头贴的那一件，是蓝色吗？如果是蓝色的怎么办？等一下就给我穿比基尼。真的是蓝色，你等一下给我穿比基尼。小心就是要配着像你这么美丽的女人。徐佩莹，这是我带你来的秘境，喜欢吗？好喜欢哦。旁边，还有一只猫猫了。徐佩莹，请履行刚刚的承诺。我以为你随口说说而已。我先给你这个，我帮你准备了拖鞋，好扯，让我为您穿上。你是我的仙杜瑞拉。那我会不会穿不下？不会啦，可以调的啦。还有这个，然后这个你一定穿得下啊！这件很赞，不是这种感觉，就一块布料哦，是会好看，会好看的啦，很美的一件。好，等一下，等大概五点左右，我们再去沙滩，给你看我最后的惊喜。你会不枉此生，不枉此行哦。那个，我跟你说，那个太厉害了，我希望你可以闭着眼睛。我牵着你走，我会等一下别人捧吃你。不会不会，你会吃屎，但你还是狗。真的很厉害。太阳好大。好。我跟你讲。
我真的，我真的要跟你说，所以你要说了吗？请看，哎，你讲回我大笑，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不得不说，这个要是拿来拍照，真的很好看。你没有什么惊喜的感觉，就啊。哎，不是，你要考虑一下我的心中是住着一个男孩子。哦，看这个，刚刚嘴上还说什么心里是大叔，现在猛拍狂拍，我傻眼呢，这个是干。一左右撑起来，小小的撑起来，哇！然后你要把它绑。你把我人生第一次都夺走了，棒棒！我跟你讲，有时候女孩这样被虐之后，她对下一个就会很严苛。你说男朋友吗？我的沙滩晚餐呢？懂什么？你帮我按住，是不是？你要这个脸吗？很懂，干杯！庆祝我们今天搜狗成功！你说，香香让我相信人性，这是真的惊喜。我真的很久很久没有出来，然后是跟女孩子两个人来约会，然后加上我是没有带小孩出来的。他上一次去日本也是带着小恩，我去哪都要带着小朋友。对，但今天是带巨婴，就是好一点，但是就。